文呢？少文呢？少文等会儿就来，你要跟他说什么吗？我们讲好的，要再去找三姑三嫂，要再去船上看鱼鹰捉鱼，我大概全成了。傻话，你当然去得成了。等你好了，裴大哥就带你们两个好好去玩一趟，啊。吓坏他了，我必须让他平静点。对不起，我一直在努力，拼命的冷静，可我就是好不起来啊。听着就好像心口上一把刀子在割似的，那么疼。为什么还没睡呢？我也是刚刚醒的。你做了一个噩梦，叫得好大声啊！你说，你根本不像是刚睡醒的样子。
为什么要这么慌？我是不是听到什么了？我刚叫些什么？我喊了些什么？你说。没有。你说。我不知道。知道？你知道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你为什么要用这样的眼光看我？好像我是什么怪物似的。这算什么？这算什么？在怀疑我，对不对？就是他怀疑我，所以你会趁我在睡梦当中来监视我，对不对？你想抓到我什么小辫子啊？你为什么不把所有灯都打开？这样子你就可以看清楚我在梦中的表情。你想看看我有多痛苦，想听听看我到底在惨叫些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何必发这么大脾气呢？你只不过是做了一个噩梦，这是很平常的事，没有什么不对劲儿的。谁说没什么不对劲儿？我就觉得很不对劲儿。我告诉你，我是哪不对劲儿？那是因为你把我的空气都吸光了，让我觉得不能呼吸，好像要窒息了似的。你知道那种不能呼吸的感觉吗？啊，你知道那种滋味吗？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现在知道这种滋味不好受了吧？我刚才只是一时激动过了头了，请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只是受不了你对我犯疑心嘛，运秋。不知道怎么搞的，我觉得你开始在怕我，好像要离开我似的，所以我好急啊，我不能失去你啊，运秋。运秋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已经没事了，你要我放人，我也依你的话把人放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耿耿于怀呢？运秋。你听到没有吗？不要把我关在门外嘛！我是你丈夫啊，我是小杰的爹，我爱你们，我真的很爱你们啊，冰秋。小杰，小杰，冰秋。帮小草拿衣裳，别忘了顺便把她认字图卡也带来。还要认字图卡干什么？她都已经……你去拿就是了吗？她那样子一个个点名叫人，说话语无伦次的，你也看见了。反正你把她会记挂的东西通通都带来，当她要的时候就给她，这样好歹也算是一种安慰呀。对不起，我口气不该这么坏的，我只管自己伤心，却不管你也一样在痛苦。原谅我，我实在是心里头像有把火在烧似的，弄得我好难受。我没有怪你，我了解的，只是我一想到小草那种好像胶带一样的样子，
我就忍不住。你才答应他永远都不吵嘴，可是我却转头又对你动气，这么大声的说话。你不要再说了，你不要再说了嘛。我该怎么办？我从来没有过这么绝望的感觉，哪怕我哥哥嫂嫂逼我嫁人的时候把我关在屋子里，床上钉了木条，门上扣着大锁，我还是不断安慰自己说总有法子可想，天无绝人之路。可是现在呢，我完全不晓得怎么办，天天担心，时时刻刻都在害怕。我不敢想象如果失去了小草我会怎么样，我真的好怕好怕。我该怎么办？天天担心，时时刻刻都在害怕。我不敢想象，如果失去了小草，我会怎么样？我真的好怕，好怕。我明白。你不会明白的。连我自己，连我自己都是忽然间体会出来的。我对小草的爱是超过朋友，超过姐妹。许多时候我根本就像母亲一样的在照顾她，虽然我也不知道一个母亲真正应该是什么样子，可是人家都说孩子就像是娘的心头肉，从小草被车撞上的那一刻起，我就有一种好像被撕裂的感觉。每天看他哭喊脚痛，睡着时眉头可怜兮兮的皱在一起，我就觉得心口有一把刀，一下在那儿弯着割着。为什么老天爷竟然会无动于衷？当初我抱着悲天悯人的胸怀助人一臂之力，难道我错了？假如当时我不多管闲事，或者我们根本不曾相遇，那么我们三个人的命运也就全然改观了，小草也躲过了这场浩劫了，不是吗？这也不是你能决定的，只能说是冥冥中的一种安排啊。是冥冥之中，存在于冥冥之中的那股力量，我始终深深地相信是一种神力，它操纵人们的命运，支配着悲欢离合，同时也能够赏善罚恶，让邪不能胜正。可是当人力不能为的时候，自有一种神力让它来主持正义，还我公道。不然干嘛要有那么多的神呢？人们一年到头虔诚的膜拜供奉大大小小的节庆，像石榴拜观音，万人空巷那么的热烈，是什么道理？是什么道理？因为观世音菩萨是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呀，那么为什么要袖手旁观？为什么袖手旁观？各方人民到哪里去了？各方人民到哪里去了？到哪里去了？
这么样一个理想化的人，我始终认为人生处处有希望，处处有光明。我坚信我的热忱助人，急功好义没有错，那不是明明知道安排错了吗？既然错了就赶快补救嘛，不要眼睁睁看着一条无辜的小性命就这么消失了。如果小老郑走了，他带走的不只是我的欢笑，还有我全部的理想，我的整个人生那种热情都要随他而去了呀。你不要这么说，小草不会走，他一定不会走，不会走，不会走。是，他不会走，我不该这么说，我不该这么说的，他不会走的，小草不会走，我们抱定一个希望。抱定一个希望，小草他不会走的。你快回医院去，万一小草醒来看不见我们怎么办？你快去啊！你也快来。好，我收了东西马上就来。插管子肯定很难受，可是医生说这是给你氧气，你可千万别动手拔了它，手臂上的也不要碰，这是给你补充营养的，有了营养你才有力量才会好起来，知道吗？你要忍着点。什么？你要说什么？你要什么？你要什么？要什么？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小草，看他的手，他的手在动。卡片，卡片是不是？你给他做那些日子的卡片在哪里？快去拿来啊！去哪里？去哪里？你要卡片是不是？你想说什么，可你说不出话来，所以要卡片，对不对？小草，大哥一张一张的抽，抽到你要的字，就动一动手指头。
我想他是要放在你在后边吗？你听见没有吗，
没有。我们爱你。逐渐的死亡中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老天爷怎么会这么残忍啊，老天爷啊，老天爷，请各位节哀顺变，但有一点可以安慰，这孩子将不再忍受痛苦的折磨。轻轻躺你一顿，在医院你昏倒了，医生说你体力透支，听打了补针以后我就送你回来了。请你帮我一个忙，好好休息一下，行吗？无法同时承受两份心痛啊，你答应我好好睡上一觉，至于守护小草交给我，想吃点什么我叫人来陪着你吧，好吧，你好好休息，回医院去了。守护着小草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当然会，我当然会。只要他还有一口气在，谁都不会放弃的，是不是？
怎么这样看着我？你的眼光让我想到小桃她和你以前，你是这样看着我的。但是你不能说话，但眼睛里充满了爱，充满了依依不舍，把我的心都揉碎了。你在想什么？要跟我说什么吗？没有，我没有。你走，你快走啊！你赶快回到小桃身边去。我累了，我要睡了。是裁缝店的，而且是尊夫人叫他来的。在哪儿？在那儿。局长吗？废话，我当然就是。我太太进的是吧？哎、啊，我问你话。是，这些都是太太订的布料。多少钱？哎，付过了，已经付过了。我是跟太太约好，今天要去府上替她量身的，可我不晓得路。因为小店就在附近，所以太太说我可以来找你，搭你的车跟你回去。好吧，等我来吧。
是谁？我根本不认识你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我告诉你为什么，我是替小草报仇，我要你为他偿命。居然想杀我，是不是要杀人要偿命呢？啊！我知道，所以来找你这个杀人凶手。你杀了我的小草，一命抵一命，你该死！几遍，我没有撞到什么孩子，就是你。你撞到小草的时候，我们哭着求着叫你停车，你为什么不停？如果当时你肯停车，他也许不会伤得那么重。可你一路拖着他，拖着他，那么小的小孩子怎么受得了？他的生命就是被你抢了四岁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们一时把你找到，你居然不肯承认，不承认不算，还要冤枉市委跟少卿，还要侮辱父老一个裴老爷，还要派警察来医院抓人，还小草急得从床上摔下来，我们所有人都在维持他的生命，这边你一下子给毁了。杀他一次不够，还要杀他第二次。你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大家都拿你没办法，我就不甘心，我就要豁出去跟你拼了，跟你拼了。被你们搞疯了，快被你们搞疯了！不会停止，就算你打死我，我做鬼也会来找你。我在地底下毁了小草，我们一个大鬼，一个小鬼，缠住你，给孙总长。